이런 데요. 한번 틀리잖아요. 아, 미나게, 그래. 아, 오케이.
说呢，就是李白的诗，李白是一种怀旧的诗，主要以方笔为主，这里头呢就是有圆笔的东西，是吧？无方呢，不能成它精粹，无圆呢不能加它厚重。
这虽然是楷书，楷书我方才说了，重要是把它动起来啊。楷书要动起来，草书要静下来，这是书法的一个奥秘之处。如果楷书要不动，就是死的。所以说呢，大家看这素字啊，素字的上下边那细几乎都是一连贯而行的，看着很痛快，干脆啊，干脆。这个中字也是很不错的啊，把中字压扁，把素字抻长，这就是书法的平衡矛盾和调整矛盾的一个重要的细节，是吧？大家看，曲字也是同扁，是吧？画字从轻，是吧？机字从重，这样呢，它才凑在一起，才协和，是吧？那么最关键的，有些人认为写字就是写字，我呢就是不是那么看。写字以画入字，实际他要把上像一幅画的那么来处理，来立意，来经营，不是六谢和六法有经营位置吗？这是其中之一。然后精神飞动，是吧？这个牵祥妙德，这都是这书法子所应用到的。
这个字啊，就是实际是辩证的关系啊，从哲学的角度上来看是破立的关系，这边破了那边就得立，立完之后又破，破完了之后又立，然后写出一幅作品来，整个是一个包容性，这就是楷书，这就是书法当中的奥秘。可它跟美术字不同，是吧？这个作者呢，应该有意的把一幅作品要挑起矛盾，然后再平和矛盾。大家看，就是这三点，这三点水，这是故意的，完全不让它一样，是吧？不一样的这一样。就是在于一个看那个书字，书字下边那个一个那个约字应该是规矩一点，这个方折一点，如果那儿处理呢，就和九字相斥了，和浊字那上面那四也相似了，这个书字让它活动一点，再让它圆润一点，那么这就这一笔把它整个章法全都调整过来了。哎，它这我们要的是什么，就品评一幅作品，从点线的技法，从笔法到结构，到章法，到全幅，到墨色，完全让它融合在一体，这是书法家所能必须要达到这样的水平。下边题款呢，就是用一些个行草书、行楷来题它。
从书体上面来讲呢，这个楷书写的比较活。从字上来可来分析吧，这里头呢就是好比说是这个行字，这个先字后字，都写的比较灵动。所以楷书主要是慢，但是记住慢中得有快，有慢中有快，慢中有求它的快慢的节奏，它正适合这个音乐的旋律，适合诗的平仄，就是这个道理，是吧？得有节奏感，没有节奏感则死，是吧？节奏太快不行，没有节奏更不行。